大家好，我是美厨娘丽丽。五谷宜为养，食豆则不凉。这句话也是充分的说明了豆子在我们饮食中的重要性。进入三伏天后，我们要多吃豆呢。那现在呢，正是毛豆大量上市的季节。现在的毛豆脆粒可口，趁这个季节，我们一定要多吃一些。众所周知，毛豆就是没晒干之前的黄豆。那我今天呢，就用这些嫩黄豆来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营养的做法。淋2个鸡蛋，出锅松软香甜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2斤毛豆，今天买了2斤毛豆，花了7块钱，感觉我是不是买贵了？我们先把毛豆壳去掉，这个毛豆的壳比较难剥，所以我们在买毛豆的时候，最好买已经去壳的。把去壳的毛豆放入大碗中，2斤毛豆也刚好剥了1碗嫩黄豆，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把黄豆清洗干净。刚剥的黄豆并不脏，随便清洗一下就可以。洗净后给淘空水捞出，放入碗中备用。接着准备2个鸡蛋，将它打入小碗中，用筷子搅散。搅散后，再把鸡蛋液倒入黄豆的碗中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搅匀后，再全部倒入料理机中，再加入100毫升清水，选择果蔬功能键，给它打成黄豆浆，尽量多打几遍，打得越细腻越好。打好后，再倒入大碗中，加入4克酵母，将30克白糖，促进酵母发酵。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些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搅拌至酵母溶解。搅匀后，加入350克面粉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。面粉的量我们可以根据黄豆的量酌情调整。最后搅拌成这种面絮状，再下手揉成光滑的面团，这里需要多揉一会儿。最后揉成这样一个软硬适中的光滑面团就可以。再盖上保鲜膜密封起来，发酵至原来的2倍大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来调一个椰蓉馅，碗中放入50克软化好的黄油，再加入100克白糖，用刮刀翻拌均匀，让黄油和白糖混合在一起。这里需要多搅拌一会儿，最后搅拌至颜色微微发白，像这样子就可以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小碗，往里边打入1颗鸡蛋，再用筷子搅散。搅散后，再把鸡蛋液分次少量的倒入黄油的碗中，每次倒入10到20克左右，用刮刀翻拌均匀，让黄油完全把鸡蛋液吸收。搅拌至黄油把鸡蛋液吸收完，再第2次加入10克鸡蛋液，继续搅拌均匀，一直这样重复操作，直到最后变成这样粘稠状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加入80克的椰蓉，继续用刮刀拌匀，最后搅拌成这种粘稠状就可以。像这样我们的椰蓉馅就调好了，给它放一旁备用。现在我们的面也发酵的差不多了，我们打开保鲜膜看一下体积已经变大了许多，戳个手指下去不回缩，里面呈蜂窝状。面板上撒一些干面粉，把面团放到面板上，给它好好揉一揉，拍拍气，尽量多揉一会儿，把面团的气孔排干净，这样做出来的面食才会松软。揉好后，再把面团揉光滑揉匀，就揉成这样一个光滑的面团，再用手轻轻按扁，
再取出擀面杖，给它擀薄擀大，给它擀成一个长方形的大面饼，也不用擀得太薄了，厚度约 0.5 厘米左右，像这样子的厚度就可以。然后喷少许食用油，用刷子刷均匀，整张面饼都刷满食用油，这样做出来的面饼层次才会分明。刷完后，再放上刚做好的椰蓉馅，用勺子给它铺平铺均匀，整张面饼都放上椰蓉馅，薄薄的放上一层就可以。椰蓉馅不用放太多，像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再选择一头给它卷起来，尽量卷得紧实一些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卷好后，再用手给它搓一下，给它搓细，搓紧实一些，也不用搓得太细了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再从中间切断，给它分成2份，像这样子就可以。直接放入蒸锅中，蒸锅提前铺好硅胶垫，中间要留一点空隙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盖上盖子，2次发酵20分钟。20分钟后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体积已经变大了许多，用手指按压能迅速回弹，说明这样就2次发酵好了。冷水上锅蒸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30分钟。时间到，快火焖5分钟，再打开盖子。哇，好香啊！浓浓的椰蓉香味扑鼻而来，看一下变得胖乎乎的，用手指按压能迅速回弹，说明就已经蒸熟了。再把它取出来，直接放到案板上，先用刀给它切成小块，厚度约2厘米左右，切的时候都能感觉到非常的松软，看一下层次丰富又分明，每一层都有馅料。切好之后装入盘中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非常好吃的黄豆椰蓉卷就这样做好了，色香味俱全，看着就好有食欲啊！黄豆这样做吃起来松软香甜，和面包的口感很相似，而且是用蒸的，好吃又不上火，颜色微微带点绿，真的是非常漂亮。这样做的黄豆卷，老人和孩子都可以多吃一些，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好啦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或者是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是丽丽，咱们下个视频见。